今天要冲破终点了，会不会破大会纪录啊？最后一起啦！我从来不向命运低头，无论输赢，我永不放弃。我从来不轻言投降，所以我一直是王者。我曾经站在世界的高峰，这一次我要挑战你们。刚刚载女孩子回家，她还会细心的把坐垫上的灰尘都擦掉。这杯红茶给你。速度非常的快，他现在要冲破终点了，会不会破大会纪录啊？即将抵达终点，最后一起啦！这边，妈妈，这边走，这边走，别无聊，走，别无聊，别无聊。女演员，女演员，我现在想要跑步。可以，我现在冷静。好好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展元，我是卓卓，欢迎收看全明星运动会。冲破终点了，会不会破大会纪录啊？即将抵达终点，最后一起啦！喜爱运动，热爱运动，没有运动就睡不下饭，就睡不着觉，甚至就会活不下去的运动是运动狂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展元，我是卓卓，欢迎收看全明星运动会。今天非常开心呢，是来到的是我们的宜兰县立的体育场，要来迎接是我们第十及第八周的团战，也非常感谢宜兰县政府提供这么棒的运动场地，来让我们的运动选手可以安心的比赛。好，这一集呢，因为原本的主持人善化他有事情，所以特别请卓卓哦，热情相挺。来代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后来。
我看。